自助餐台前面东挑西选，现在民众注重养生，但想要多挑点蔬菜，没想到竟然有挑错机会。像是橙黄香浓的南瓜，很多人以为是蔬菜，但错了，它不是，它是全谷杂粮类。我们比较常见的，比如说像南瓜、地瓜、马铃薯、莲藕、莲子这一类的，通常会被民众当作是蔬菜，或者是觉得它是植物性的食物，不会认为说他在吃这些东西，其实是等于在吃淀粉，等于跟吃饭是一样的意思。其他常见容易被误会是蔬菜的食材，还有玉米、莲藕、芋头，它们通通都是全谷杂粮。想正确辨别是不是蔬菜，其实也不难。首先，全谷杂粮类含淀粉，吃起来带有甜味，口感上松松粉粉，没有蔬菜的爽脆。比如说像胡萝卜、白萝卜，吃起来它的口感并不会粉粉松松，民众都认为它是根茎类，对，它是属于根茎类，但是它吃起来不会粉粉松松的，所以它是属于蔬菜类。用合理的面积来看，菜要大于饭，也可以挑选含有蔬菜的主菜，像是甜椒炒鸡丁，假蔬菜算是淀粉，要牢记。想要吃到更多纤维，首先得确保自己能正确辨识谁是蔬菜。八大新闻和平李松元采访报道。